肺寒咳白痰，肺热咳黄痰，肺燥咳不出痰。调理记好这3招。第一，肺寒咳白痰，如果你咳出白痰的同时还有鼻塞、流清鼻涕的情况，这大多是外感风寒所导致的肺寒。取白萝卜切片，搭配生姜煮水喝，能够祛风散寒、化痰止咳。第二，肺热咳黄痰，如果你咳黄痰的同时痰很粘稠，这大多是风热犯肺导致的肺热。取白萝卜切片，搭配川贝煮水喝，能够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。第三，肺燥咳不出痰，如果你老感觉嗓子干痒，总想咳嗽，但是又咳不出痰，这大多是肺燥。取白萝卜切片，加蜂蜜煮水喝，能够润燥止咳。你都记住了吗？